已经9点了。今天轮到佛学导读，我们就是恭诵永嘉禅师的正道歌。今不见，觉谁无为贤道人？不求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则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阴浮云空去来，山毒水泡悉之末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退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绝，顿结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劫后空空无大圈。无罪福，无审议，其昧性中莫问秘。迟来曾见未曾谋，今日分明西坡西。水无恋，水无声，若属无声无不生。唤起机，观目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。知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诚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在根源佛所应，斋月寻之我不能。摩尼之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见五根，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见理看行，见不然。水中作业增沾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为者由涅盘路，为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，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火称平，时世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逼履一，道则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贼六通心地应。上士欲贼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者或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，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允甘露，消融顿日不思议。观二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我善之事。不应先棒起厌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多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恐无畏松，
百兽闻之皆恼裂，将相奔波失窃危。天龙即听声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行思访道，未参玄。自从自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以莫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贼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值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子荣辱而忧喜。日升山，自然若。云幽醉苍松下，悠有静坐也增加。观其安居，时潇洒。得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自相不施生天福，有日仰见色虚空。势力尽凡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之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莫，日尽琉璃含宝月。既能竭此如意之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知心地运，误入云霞体上淤。降龙波折虎袭，两孤金环乌历历。不是标显虚是词，如来宝藏清中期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法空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见明见无碍，豁然银彻捉沙界。万象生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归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并亦然，凡日必逆而陀佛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省法财昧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日无生知见律。大丈夫秉备剑，般若风息金刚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即法鼓，不持银须洒甘露。龙象就踏任无边，三乘五性皆醒悟。雪山回逆更无杂，纯知醒悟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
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液，一叶逆色。诸佛法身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，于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万八门。刹那灭却三子劫，一切事迹非事迹，与我灵者合交涉，不可回不可战。体若虚空物皚暗，不离当次常甚然。密局之经不可见，取不得舍不得，不可得中这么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永舍。有人问我解中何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胜天，逆行胜天，逆行胜行天莫测。无早曾经多贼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为床，立中指，别名佛色潮汐室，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日持图，菩提达摩为之子，6代传一天下闻，或人得道何穷事，真不利万本，真不利万本空，有无即全部空空，20空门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有日镜上痕，横阔除尽光始现，心法专望性极真，脱末法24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甚远虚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，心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厌世更由人，亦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人。三顶无杂事，欲觅生成狮子志，静尽林间独自游，所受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蒙随祸，众随便能大笑逢。若是也甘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解直须争，不是三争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长坑，非不非是不是，他之好理失千里，则是龙女顿成佛，非是善心生现罪，无早
年来居学问，未曾讨师寻经论，分北冥相不自修，日海算沙图注困，亦被如来苦苛责，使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正登觉西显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众姓邪，错知者，不止如来圆顿智，不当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愚。空前纸上生死者，直指为业枉施功，根见法中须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其业障本来空，了了应须还事在，居宏王善不能参，并依于王争得脱，在修行谈之建立，在欲行谈之建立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孔无畏缩，真知懵懂顽皮蛋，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密诀，有二比丘犯银沙，脱离银光争罪劫，为某大事顿迟疑，有日后日消双蛇，不思议者脱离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浑身翠骨为执着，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截止如意之，迅速之皆相应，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，大千沙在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佛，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圆明终不失，日可冷，夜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，象驾峥嵘漫净土，水见堂昂能计测，大象不游鱼兔轻，大物不居鱼小贼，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今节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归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说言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鞭，云雷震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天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言显化在谷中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
本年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阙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春勉自费心。休听谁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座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多下士，五方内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观大帝慈悲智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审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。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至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逢法显神通。得其照其遮日夜，头顶身裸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所，世卿之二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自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往敕令记下生，说服蓝眼归正中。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差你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往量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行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念，南无天眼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祥起舞诵经回向舞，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冯辉房，敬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光转成回向于天地，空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月慧菩萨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四手自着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四手自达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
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点人师领任执掌各前贤晚安，佛学导读到此。谢谢，晚安。谢谢晚安。好，大家晚安，再见。感恩啊，很优秀，前贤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感恩。感恩护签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孙领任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感恩感恩。